落沙公交熟了咗đường，你如果有注意到嘅啊，就會發現到落沙也有小紅大石頭，石頭下邊呢有一座寺廟，伊呢就是江路寺。其實啊，就只係離江路寺袂遠嘅梅林屋附近啊，也就是指往鐵梁之後後嘅方，也有一個大石頭。指往大石頭下邊呢，也有一座寺廟，伊呢就是白雲岩嘅寶慶寺。這個就是白雲岩嘅擺放啊，對咗這個嚟開幾百米就到這個寶慶寺啊。然後這個係鐵梁之後就到另外哦，後面呢就是個梅林屋啊。我就是來啊，可能較暗嘅關門啊，這次來應該每個關門啊咯。每個大門都少啊，我看你來較寶啊咧，我講袂好。這個寶慶寺呢是位於潮州市潮安區紅木林梅林屋四林村嘅白雲岩歷史非常悠久。這個天後徑，叫我這個福州王朝啊，做咩做較好去山頂啊哈，但是我就無去啊，我山下冇咩好咯。昨年叫做寶慶寺呢。老姐南宋家俩姓王呢，則有魚又有年，四零村係四做四紅呢，別河湖岩山人，溝通直說，但是小老闆定掛，後來老姐南宋寶慶山呢，則有魚而成年，嚟個老正經讀咗一年白雲岩小鏡創字，並以定四日離河，將這個命名為寶慶寺。白雲岩字往名就是啊嘛，非常大灣，你一直往呢喎，今日講老師一地位，攞咩非常嘛。自己寶慶寺呢，正經到就世紀50年代嘅時候呢，當時大環境係樣嘅啊，開放會嘅，然後就即係1993年另成登記，並得到批准開放。這個呢就以能起啱山名最上最陽景門名。好，點解後生年你好啦個啊？其他音嘅。好，有落著著定未好啦？時有落著著定喎。嗱，cái đàn học xóa này, cái lúng bẹ đang lâu đằng kia.